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陈子乐园。今天小猪佩奇要来买冰淇淋啦，有各种口味的冰淇淋，要选哪一个好呢？让我们来帮小猪佩奇制作一款冰淇淋吧。这个草莓口味的看起来很好吃呢。再来选一个香草口味的，美味的冰淇淋做好了，让小猪佩奇来尝一下。嗯，好好吃的冰淇淋啊！来做一个带给小猪乔治吧。小猪乔治喜欢喝汽水，让我们来帮他选一个汽水口味的，再来选一个橙子口味的。赶紧拿去给乔治。不好了，走得太急，冰淇淋都掉了，怎么办呢？没关系，让我们动手制作一个冰淇淋给小猪乔治。我们准备了雪糕筒，看起来脆脆的，好好吃啊。然后选择了橘子口味的冰淇淋。哇，看起来好美味啊。让我们把美味的冰淇淋舀到雪糕筒上。哇哦，冰淇淋做好了，再来加点巧克力酱。太好了，又有美味的冰淇淋了。乔治闻到了香味，赶了过来。哇，看起来好好吃的冰淇淋啊，我最喜欢吃巧克力了。乔治一口就把冰淇淋吃掉了，他还吃了一口大大的雪糕筒，嗯，好好吃，好脆啊。佩奇和乔治打算也给猪爸爸做一个冰淇淋，乔治说好啊好啊，猪爸爸最喜欢吃冰淇淋了。这一次我们准备了脆脆的脆皮筒，然后还有橘子口味的雪糕，让我们把雪糕加到脆皮筒上。猪爸爸还喜欢吃抹茶口味的，让我们来加一点抹茶口味的冰淇淋，这样子就变成了两种口味的。再往上面加一点巧克力酱。好棒啊，美味的双重口味冰淇淋做好了。好啦，那今天给大家带来的 DIY 制作冰淇淋就到这里，那你们也一起来 DIY 冰淇淋吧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